最近接触了一些同修，他们认为《地藏经》啊已被魔控制，不能再读了。甚至我接触的两位法师啊，也颇有类似的说法。请老法师开始。自古谚语常讲啊，邪不胜正。地藏经是正法，怎么会被魔控制了？没这个道理啊！尤其如果诸位天天学华严，你就晓得了啊。佛法里有没有讲魔呢？佛法说，外面无佛也无魔，佛跟魔呢，都是在你自己心里头。你一念心正，魔都变成佛了。你一念心邪，佛也变成魔了。那么由此可知，佛魔邪正在你心里，不在心外。